有兵线的哈。现在记者在Cradle Mountain 对你做实况转播。嗨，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！继刚刚的报道，刚刚下了冰雹之后呢，现在呀已经开始变成了下雪。你知道现在是什么季节吗？是夏天哦，塔斯马尼亚的夏天，在山顶上依然是下着雪，这是非常奇妙的一件事情呢。在合欢山可能也很少看到这样的情形。他希望镜头继续转往我们的Cradle Mountain的草原上，那时候打在脸上比较没有那么。